慢慢归，潇洒应该安坐共安坐下飘片。内容是从台湾闽南语常用词词典引用，释义：潇洒帅气多半用指年轻男性帅气洒脱。例：这个少年的看起来真飘片。那个年轻人看起来很潇洒。请支持我，点击 subscribe， 然后再单击小铃铛，也不要忘了转发给您的朋友圈。谢谢，请点击下面观看同一系列的影片。